超体团进最被低估的职业你知道吗？超体团进有些职业人气很高，比如说火箭小子，基本每局都有，但有一个职业很少有人玩，可他实力却很强，他就是战地医师。为什么说他被低估了呢？其实最主要就是他的回血简直太无赖了。大家都知道超体团进也是团进，掉血了只要几秒钟没有受到伤害就会回血，回血速度是每秒20点血，如果再加上战地医师的技能，你们看看这个回血速度，敌人打的还没有我们回的多，这怎么玩啊？而且战地医师的大招能增加血量上限，在超体团进是增加30点血上限，别看只有30点，四个队友加起来就是120点，为团队增加的帮助可大了，而且加血也是范围加血，组团打架的优势会更大。玩战地医师，只要你有技能在，冲得不那么靠前，你就不会死。而且用战地医师玩超体团进还有个好处，那就是可以集中精力去钢枪，因为技能没有什么特殊的效果，不会太依赖技能。好啦，这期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。